这还是当初那个相亲相爱的剧组，好无情。这座应该是482的。挺有经验。什么叫挺有经验？一二三，死了！撕你这张臭嘴！他打个人还那么累？你以为？被打也挺累的。所以说冲动是魔鬼。预备，一二三，死了！忍得很久了，看我撕你这张臭嘴！感觉快打死了，手黑，要不先不举，对吧？他已经打了，其实雷爵下意识的会防御状态。啊，再来一个，一二三。有点肉啊。打，没事。不敢快了。对，刚才那个再快点就 OK 了，是吧？差不多是吧？再低点，低一拳之后你站直了，我就包不下他。啊，行。一二三。这叫还没吃上。他不用快。1 2 3 4 5 6 7 8 9 10，还是上一条吧，让我挨揍。这还是当初那个相亲相爱的剧组，好无情啊。没事，你就往我脸上打就行，我就下我来。疯了！好了，可以了。哎，还是被打舒服，真的，一点都不舒服。等等，还有一个彩蛋。你这拳头中的那一瞬间，你没发一点不舒服，对不对？我是收着，为什么硬？你痛吗？我不痛，我打你时候你痛吗？痛。